走，开拍。这一锅好了。哎。这干嘛呢？为了热气儿。嗯。在这儿洗。那个轱辘是啥说？马缸。马缸。这是钢的。钢的。啊，这个是锡。对。它一个硬的，一个软的，你这它扣住，它扣住，它不跑起来。嗯。再往它跑点气它不开。嗯，就这个密封好。嗯。就高压锅似的。对。原来这个叫什么？没了，玉米扩大机。啊，叫扩大机。嗯。玉米扩大机。扩大机。嗯。你买的哪里？是买的米的吗？呀，那会儿那我都上过电影。上过电影？啊，什么电影？临沂的打仗的。那个打仗老虎精的呀。临沂打仗的。嗯，这一件2斤多。嗯。就是1万5。嗯，对。这基本上这一路这个烧出来得多长时间？那不应该。哦。有风比那个慢。风大就慢点儿。他看压力怎么说？压力。啊。这得达到多少压？得达到9个压。9个压。我看你这个风箱，那你这个风箱有年头了，爷们儿。啊？那个。是吧？哎呦，大爷吸了这个烟儿，这不知道多少钱呢。啊，这都是排着队的。啊，排着队的这是。上不顶啊，这是风。这个就是风箱那个口，这是个进风口。啊。这个就是一拉，然后这边这个小口一张，这个风箱。老年物件。哎，这都是老件物件。哎。你现在？这会儿新式没有了。啊，没了。哎。嗯，少有了。你上市里边，你看你找不着？找不着。没有。嗯。嗯。还是老长颈的还是？用白糖就看见没这个味儿了的。白糖不行。白糖不行，白糖发黏是吧？你这一天弄好了，弄。哎，不行。啊，不能黏。缺点，这老头子我76了，你干啥用？你挣一天挣2个钱，就是不嫌得远了。这个10元的钱。嗯。他这钱没挣过钱。啊。当句话的。小时候是5毛钱一锅。对，5毛。哎，我那才干才1毛。1毛。1毛钱一锅。1毛钱一锅。啊。你是拿这个1毛钱，还不是30年前了？为啥这1毛钱几年？50多年前。50多年前。啊。尝尝这，尝尝。我尝尝。哎，尝这个爆米花。再冻啊，它掉了，碎掉了。米花没长棒子，你看那好吃。好吃。尝尝了啦？甜。香。别忘了记好吃，就是。20几，就是这么的美妙。我不吃，你赶紧走吧。比那个棒子的好吃。这是哪有？再吃点。确实这种的香。比那个那个棒子的香，但是那个很硬的。你要不要跟他讲，你要不是你小时候
20说有个味道。打爆米花的，必打。对。看了吗？